创造宇宙万物的真神，我们敬拜你，求你的爱超过高深，感谢神你在万民中拣选了我们做你的子民，用你的宝血洗净了我们，让我们能够与主你来亲近。神啊，我们仰望你，我们敬拜你，求主你看顾我们，让孩子把今天崇拜的时间交托在仰望在主你的手里，求神你的灵开我们的心眼，让我们听从你的话语能够在我们的心中，然后在我们日常的生活里活出主你的道。祷告祈求乃是奉主耶稣的圣名。弟兄姐妹，如果你身体方便的话，请你起立，让我们一起用诗歌来赞美。首先我们唱奇异恩典，诗歌本第75首，你只唱4节。我一生主，一主就属你。
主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起印经文是诗篇27篇，让我念单数节，弟兄姐妹念双数节。耶和华是我的亮光，是我的拯救，我还怕谁呢？耶和华是我性命的保障，我还惧谁呢？那作恶的就是我的仇敌，谁来吃我肉的时候，就半年也扑倒。虽有军兵安营攻击我，我的心呢也不害怕；虽有兴起刀兵攻击我，我必仍旧安稳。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华，我仍要寻求，就是一生一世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瞻仰他的荣美，在他的殿里求问。因为我曾遭患难，他必暗暗地保守我，我在他的亭子里，把我藏在他帐幕里的隐蔽处，将我高举在磐石上。现在我得以昂首，高卧四面的仇敌，我要在他的帐幕里欢然献祭，我要唱诗歌颂耶和华。耶和华，我用声音呼吁的时候，求你垂听，并求你怜悯我，应允我。你说你们当寻求我的面，那时我必向你说，耶和华，你的面我正要寻求。不要向我掩面，不要发怒赶逐仆人，你向来是帮助我的，救我的上帝啊！不要丢掉我，也不要离弃我。父母离弃我，耶和华必收留我。耶和华，求你将你的道指教我，因我的仇敌的缘故，引导我走平坦的路。求你不要把我交给敌人，如你其所愿，因为我不做见证的和口吐凶言的起来攻击我。我若不幸在活人之地得见耶和华的恩惠，就早已上胆。要等候耶和华，当壮胆，坚固你的心。我再说，要等候耶和华。天父，我满心感谢，满心赞美。此时此刻，我们再次奉你儿子耶稣基督的名，我们聚集在你自己的殿中，我们赞扬你的荣美，我们来赐你的荣耀。愿主你这个灵在这里自由运行，释放我们一切受辖制的心，让我们能够有一个坦然无惧的心，我们向着宝座。把荣耀赞美都归给你。主，我们谢谢主，就像刚才我们所读的诗篇一样，主，愿你将你自己的道也来指教我们。因我们的仇敌的缘故，主，你来庇护我们，主，你来恩待我们，主，我们在你所引导我们走前面道路的时候，主啊，我们可以心不下沉。主，我们将会偏离。主，我们谢谢主，我们为教会的施工，求主你继续的来纪念，特别为下个月我们有一场布道会，也求主你自己来恩待，为了你自己的名，你自己荣耀的缘故，也更为你自己福音的缘故，主，你的爱来激励我们，让我们有一同参与我们福音的施工的一个心愿。也求主你自己的爱来吸引招聚更多的福音朋友来到我们的当中，与我们一同，我们来同得这福音的好处。求主你自己，你就纪念这样一个特别的时刻。
主，我们也谢谢你，也谢谢你，愿主你自己的荣美也归在我们的身上，也愿主你建立我们手中的工作，我们手中的工作也求主你自己来建立。谢谢主，我们为在身体上有软弱的、有疾病的弟兄姐妹，求主你自己格外的恩待，不管他们是处在什么样的什么样的光景当中，我们相信主你有够用的恩典，你来托住他们，并赐给他们充足的信心，继续仰望在主你的面前，等候医治，也等候主你亲自向他们说恩言，说安慰的话。主，我们好使他们能够早日的康复，回到我们的当中。主，我们也谢谢主为出远门的、已经出远门的，还有即将出远门的我们弟兄姐妹，我们他平安的脚步也仰望在主手中，让他们在所到之处不但带着基督的香气，也让他们所到之处，主啊，能够享受主你所赐给他们一切的丰盛，赐给他们美好的时光。主，我们谢谢主为今天的聚集，我们再一次的交托仰望，愿主你自己在我们当中得到当得的荣耀，保守你自己的讲台，听的讲的我们在你面前都一同的蒙恩。谢谢恩主，谢谢恩主垂听孩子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
第二处是以弗所书四节四篇二十到二十四节，我念单数节，弟兄姊妹念双数节。摩西牧养他岳父敏惦记斯叶示罗的羊群，一日以羊群到野外，到了神的山，就是俄烈山。耶和华的使者从荆棘里火焰中向摩西显现，摩西观看，不料荆棘被火烧着，却没有烧毁。摩西说：“我要过去看这大异象，这荆棘为何没有烧坏呢？”耶和华神见他过去要看，就从荆棘里呼叫说：“摩西，摩西。”他说：“我在这里。”神说：“不要近前来，当把你脚上的鞋脱下来，因为你所站之地是圣地。”又说：“我是你父亲的神，是亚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摩西蒙上脸，因为怕看神。耶和华说：“我的百姓在埃及所受的困苦，实在看见了。他们因受督工的辖制所发的哀声，我也听见了。我原知道他们的痛苦。我下来是要救他们脱离埃及人的手，救他们出这大难地，到美好宽阔流奶与蜜之地，就是到迦南人、赫人、亚摩利人、比利洗人、西未人、耶布斯人之地。”现在以色列人的哀声达到我耳中，我也看见埃及人怎样欺压他们。父子我要打他去见法老，使你可以将我的百姓以色列人从埃及出来。摩西对神说：“我是什么人，竟能去见法老，将以色列人从埃及领出来呢？”神说：“我必与你同在。你将百姓从埃及领出来之后，我们必在山上侍奉我，这就是我打发你去的证据。”摩西对神说：“我到以色列人那里，对他们说：你们的祖宗的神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他们若问我说：你叫什么名字？我要对他们说什么呢？”神对摩西说：“我是自有拥有的。”又说：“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那自由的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神又对摩西说：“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耶和华你们祖宗的神，就是亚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耶和华是我的名，直到永远，这也是我的纪念，直到万代。”你们学了基督，却不是这样。如果你们听见、听过他的道，领了他的教，学了他的真理，就要脱去你们从前行为上的旧人。这旧人是因自由的迷惑，渐渐变坏的。又要将你们的心智改变一新，并且穿上新人，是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造的，有真理的仁义和圣洁。平安，感谢神，有好长一段时间没有在讲台上和弟兄姐妹一起交通神的话。那首先我想跟弟兄姐妹报告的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会选到这个题目认识自己。因为大家都知道，前一阵子我到国内去侍奉。这一次我交通了出埃及记，还有那个以赛亚书两本书。那当然这两本书我们大家都很熟悉，那我也在国内也常常交通这两本书，常常交通这两本书。那这一次让我在交通出埃及记的时候，让我特别有一个感动。从摩西的经历当中，让我思想到我们基督徒
我们应该如何来认识自己。所以呢，我就摩西他是认识了，摩西是认识了，但是今天摩西的榜样是不是可以作为我们学习的，可以说就是一个榜样。当我们想认识自己，今天每个人在座的每一位，包括我自己在内，我们都认识我们自己吗？我们认识我们自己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吗？有没有人说我认识我自己呢？我们的配偶会不会说你认不认识，完全认识你的配偶？即使结婚了40年，像我跟我们家姐妹结婚了40年，我相信我们彼此还不完全的认识自己。那我又想请问弟兄姐妹，今天上午我们出门的时候，在我们姐妹也好弟兄也好，我们都照过镜子吗？照过镜子了吗？当然。那我们从镜子我们看到我们自己是像一个什么样的人，从镜子里面可不可以认识我们自己？所以对于认识自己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学习的功课。苏格拉底曾经说过一句话，要认识自己。苏格拉底说，认识人，认识自己是一个人生的起点。我想我们从生出来到现在，我们不是一下就认识我们自己，我们都是在不断的人生的经验的法则当中，我们去慢慢慢慢的认识我们自己。换句话说，当苏格拉底他这边在讲说认识自己是人生的起点的时候，我们在不同的环境当中，我们在不同的经历当中，我们会渐渐的去认识我们自己。当我们有新的一个认识自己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说是人生新的一个起点呢？是不是一个新的人生的起点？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把它说成说，这是我们人生在一个经历生活的生命当中，我们新的一个转捩点。我想在我们一生当中应该有许多不同的转捩点吧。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来讲，当我们从国内，从台湾，从世界各地，当我们来到美国之后，踏进了美国这个土地之后，是不是在我们人生当中就是一个新的转捩点？我们必须要适应这边的生活，我们必须要来接触新的环境，这个来讲都是可以帮助我们怎么样来认识自己。我们从我们的原生的地方，原来的国家当中，我们认识了我们自己，但是我们到新的一个地方，我们势必要重新再来认识我们自己。所以我们一生当中这个认识自己这个课程是不断的，是不断的。我相信每一位弟兄姐妹都会同意这一点，认识自己是一个渐进的过程，我们有不同的阶段，我们有不同 的认识自己。但是我们今天我们看到在16世纪有一位神学家，也就是宗教改革的一位大师约翰加尔文 John Calvin， 他讲了一句话，这句话对我们基督徒来讲，今天我们被认识自己，我们有一个新的诠释。他说什么？他说如果我们要认识自己，我们必须要先认识神。换言之说，我们要从认识神，我们来回过来认识我们自己，要认识我们自己。但是我们也可以这样讲，当人
越认识神，我们越能够认识自己。我们返回来来讲，是当我们越能够认识自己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越能够认识神？去思想一下这个问题。我认为这是一个螺旋的理论，螺旋的理论，当我们认识神，我们认识自己，就不断的在这个螺旋当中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让我们认识自己更深，让我们认识神更深，这两个是一个互动。到了十九世纪二十世纪，十九世纪末二十世纪初，有一个叫做 Brunner 这一个神学家，他讲是说我们一定要有认识耶和华神的智慧，不然我们很难去真正的来认识我们自己。换句话说，这个是回应了约翰加尔文所讲的话。那我们今天首先来看，我会从两个角度来看，一个是从客观的，一层另一面我们从主观的，我们来看认识自己。客观的就是说，我们首先要明白我们是怎么样的一个人。人是什么？圣经一直在告诉我们，圣经上一直告诉我们，我们是按照神什么造的呀？形象。形象和样式，这个从创世纪第一章来开始就讲。那么我们有没有想过，我们有没有想过什么是神的形象和样式？什么是神的形象与样式？在我们身上，我们扪心自问，今天看到是神的样式吗？当我们殷勤爱主的时候，我们感谢主，这是神的样式。当我们发脾气开口骂人的时候，这是神的样式吗？这是神的形象吗？所以在我们身上会呈现出多面的，正面的也好，负面的也好，我们来诠释神的样式，是这样子吗？那我们神的样式，我们从旧约的圣经里面，从新约也是一样，看到神是高高在上，有怎么样，有天使站在旁边啊，高高的在这个势立在神的面前，他是多有荣耀，有多有权柄，有多有能力，多有智慧。但是圣经上一点病，这只是一个形容神的宝座，并没有告诉我们神究竟他的形象是什么。当我们读到新约的时候，我们得到新约的时候，使徒约翰他曾经讲，从来没有人见过神，只有怎么样，父怀里的独生子将他表明出来。所以换句话说，我们要认识自己，我们从自己耶稣神的爱子独生爱子他所表达的出来，那是神的形象。那请问主耶稣所表明神的形象是什么样的形象？跟我们思想中神的形象一样不一样？一样不一样？我们读到诗篇，对不起，以赛亚书五十三章那边讲到我们这位受苦的仆人怎么来形容他，他在耶和华面前像根出于旱地干地，生长如嫩芽，他无家禽美容，我们见到他的时候也无美貌使我们羡慕他。换句话说，这位荣耀的主所显现的他的形象却是怎么样，像根出于干地，他无假期美容。这位一样的人放在我们的面前的时候，神说这是我的形象，
他自己独生爱子将神的荣耀彰显明出来，这是我的形象。新约也证明了耶稣基督的形象。当法利赛人在挑战耶稣的时候，因为耶稣说在亚伯拉罕之前就有了我，我是在亚伯拉罕之前，我是人家说亚伯拉罕说什么岁，你今年不过才30几岁，看不见，但是那段经文当中却形容耶稣面目枯槁，因为里面形容耶稣已经有50岁的人了，但是实际上耶稣那时候才30出头。换句话说，今天在我们来思考，我们是谁的时候，我们要注意，我们要是想到我们是神，有神的形象。原文当中有形象这个两个字，就是我们是有神的，我们是神的。英文里面在里面翻译出来比较正确一点 ，according to God， 没有这个 image 这个字没有了。但是我们可能中文的翻译让大家容易了解，就加了形象这个两个来回应创世纪的第一章所讲的。不管总而言之，我们今天我们要首先要客观的认定，要认识。自己知道我们是有神形象的人，同不同意？同意。我们同意，每个人都同意。那我们再看看神的形象是什么样的。保罗在以弗所书这边有稍微提了一下，有稍微提了一下，什么呢？就是神的形象是要有什么真理的仁义，还有真理的圣洁。因为我们当始祖亚当夏娃犯罪的时候，我们失去了神的形象那样的荣美。但是当我们蒙恩得救的时候，去看看我们今天所读的经文，当我们认识了神，认识了耶稣，我们学了他，我们又领受了他的教，我们就应该和以前怎么样？我们已经在神的形象已经被剥落了，罪的光景当中，我们应该要被恢复过来。当然，这恢复不是一下子恢复，是慢慢的恢复。所以这边保罗用了什么？要脱去旧人，穿上新人，就是 new creation， 新造的人。在这个新造的人当中，我们要有什么呀？我们是按照神的形象，我们要有真理的仁义与圣洁。我们今天人有没有仁义？我们有没有圣洁？我相信在座的你和我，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仁义，都有圣洁，同意吧？我相信你们不会举手说我是一个没有仁义的人，我是一个没有圣洁的人。我相信我们不会的，我们每个人都是。但是这是不是神的标准？是不是一个神的形象？所以保罗说，我们要有真理，是 truth， 这点就值得我们来思考。我们是不是有在基督的仁义？我们是不是有基督里的圣洁？这个是我们要思考。但是不管怎么样，因为我们已经脱去旧人，我们穿上新人，我们就应该有怎么样？就应该有真理的真理，有真理的圣洁。我们就应该要有，而且也应该是必须要有，弟兄姐妹，不然神的在我们身上的工作，基督在我们身上的工作就白费了。所以使徒约翰在约翰一书里面讲说，从神生的怎么样，并不犯罪。从神生的必不犯罪，换句话说，我们今天从生的人，我们对这个罪不是说不犯罪，而是对我们这个罪是有非常非常敏感的，非常敏感的。所以我在这边和弟兄姐妹要交通的，就是 reconfirm 这一点，是说我们今天是什么样的人。我们今天是有神形象的人，我们今天是有真理在基督里的仁义的人，我们在基督里的有圣洁的人。
因为我们人的标准和神的标准是偏差的，完全不能。我们要特别提醒弟兄姐妹，我们彼此共勉的，因为我们人在犯罪，这个是因为也是英国的医生，又是英国的一位神学家，我不知道弟兄姐妹听过叫中马田。John Martin 这个人已经被主接走了哈，他讲，他说当我们人犯罪的时候，他是从医生的角度去切入看。那圣经里头有一位是医生的作者是哪一位啊？路加。所以你看，路加在路加福音当中也好，或者使徒行传也好，他所描写的人，所接触的人，他跟其他书卷不太一样，他比较有深刻的一个描述。所以说他会去拜访，他会去拜访这个主耶稣肉身的母亲玛利亚，他会去拜访他，所以他才能够写出怎么样圣经当中唯一记载主耶稣30年隐藏时间的一个故事，就是到怎么样到圣殿去献礼啊，就献礼突然间人不见了，到爸爸妈妈在人群当中去找啊，如果是现在的话一定发出一个怎么样寻人启事，人不见了，找不到啊，弟兄姐妹你可以想想看，那时候是我相信是好几十万人甚至于上百万人上耶路撒冷的过节啊，找不到，我也不晓得怎么找，反正总而言之找不到，回到圣殿找到，这是路加所记载。所以中马田他就是医生，他也讲了，他从我们人性的角度去看去解析，他说当亚当夏娃犯罪之后，我们人就堕落在堕落的环境当中，但是呢我们人，他说讲特别基督徒，他说有一种现象，他不能得罪神，但是呢他又不能够怎么样，他又不愿意把自己舍掉，所以就会怎么样去找出许多，又认为说不得罪神可以讨神喜悦，又能够怎么样让我自己也能够得到满足，就想出许许多多的方式出来。这个就是圣经所讲的，我们不要自欺，这就是圣经所讲的自欺，在神过不去的啊，神过不去的。那我们今天来看，怎么样从主观当中，我们怎么样去操练我们来认识自己？我刚才讲过，认识自己是不同的阶段，一个阶段一个阶段。那这个阶段过程当中，我们必须跟神有对面。当神来引导我们，在圣灵当中感动引导我们的时候，我们就会有一个新的认识。我们对神有新的认识，对我们自己也有新的认识。我为什么选了摩西这个例子？出埃及记第3章是整本圣经当中非常大的一章书，弟兄姐妹好好的把出埃及记第3章反复的看。第3章讲的很非常重要的两件事情，我们刚才读的这段经文，第三章第1节到第15节，最重要一件是什么？出埃及应该读过不下10遍了吧，可能20遍30遍都有了。出埃及记第3章这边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提醒我们，第3章这边告诉我们说什么？神启示了他自己的名，重要不重要？整本圣经应该是最重要的吧。另外是自由拥有的神，第二件事情，这是我今天比较要讲的，就是神怎样呼召摩西，神怎么样在摩西的手中
成为一个自我认识的人。摩西他有他好奇心，神灵引导他这个好奇心，也用着这个好奇心，所以使者在燃烧的荆棘火焰中显现了，向摩西显现。摩西这个好奇，他就过去看，他就看这个事情为什么荆棘火焰燃烧，但是火焰却没有烧毁。他下去看，我们相信摩西在旷野牧羊40年，在那个旷野地区干燥地区，又有热风，燃点又低，荆棘是燃点非常低的，所以一热风吹过来的时候，荆棘可能就烧起来了。摩西旷野米甸旷野40年，我就不相信他一次燃烧都没看过，只是他这次看了为什么没有燃烧。他看到他的好奇心，他看到神向他显现，使者向他显，他要过去看。耶和华说，这边有个身份的对比，使者向他显现，那在火焰当中是耶和华说，这是圣地，你要脱下鞋子。摩西有没有脱下鞋子？有。神说，这里面告诉我们说，摩西在埃及40年，在旷野40年，你都在社会上的打滚，你沾染了太多太多的世俗。今天我要用你的时候，我要呼召你的时候，你必须要认清楚你是什么样的一个人。所以他告诉说，这是圣灵，你要脱下鞋子。摩西脱了，摩西除了脱下鞋子，还有一个什么动作？蒙眼。他不敢看神，为什么？这是摩西，他认识自己，突然间觉得他是一个什么样？是有罪的人。他认识他自己是有个罪人，这个是一个了不得的一个看见。这个自我认识第一步，我们除了要跟神在主观当中，我们要跟神对面，与神相遇的时候，第一步认识神，与神相见，一定会看到神，一定会光照我们。我们是个罪人，如果没有这个经，我们不明白自己是个罪人的时候，弟兄姐妹，我们不认识自己。你一样，我也一样。我们认识自己是个罪人有多深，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就会越来越 close。我们看圣经里头，从旧约到新约，每一位见到神，都吓得是无底，匍匐在地，不伸都不伸，都瘫痪了一样，不敢讲话。我们旧约里头，我们看到哪些人呢？我们有没有看到先知以赛亚？我们有没有看到先知以西结？我们有没有看到先知但以理？在新约里头，我们有没有看到使徒约翰在拔摩海岛看到神的异象的时候？弟兄姐妹，我们要认识我们自己是个罪人。摩西这时候看到，但愿我们时时刻刻我们都认清，我们也接受这个事实，我们也必须要承认我们今天是罪人。只是我们今天有一个新的抬头，叫做蒙恩的罪人。我希望有机会，我们诗班献班的时候是有机会能够唱这首诗歌。我是个罪人，蒙主恩。我知道在圣徒诗歌里头，我们的诗歌都没有。我记得副歌是怎么说的：我是个罪人，蒙主恩。我是个罪人，蒙主恩。我是个罪人，蒙主恩。这是我身份，记住，这是我的身份。所以摩西见到神的时候，他不敢看，也给我们一个提醒。弟兄姐妹，我们今天看到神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是蒙着脸？
但是我们感谢神，我们今天是个蒙恩的罪人，耶稣基督宝血已经洁净我们，除去我们一切的过犯，让我们今天可以坦然无惧来到圣所的面前，允许蒙恩惠作为我们随时的帮助。那么我们怎么样去认识神呢？作为我们认识自己的一个基础，怎么样去认识自己？弟兄姐妹，我们就从圣经里面来看，从圣经里头来看，从每一段的圣经，每一段每一节的圣经来认识我们自己。所以在希伯来书，我想这段经文大家也非常的熟悉。我今天希伯来书不讲第一章一到三节了，艾达会背，我也知道真真姐妹也是会背的，其他人都会背我不知道啊，但是我知道他们两个都会背。第四章这边讲了一句话说，因为我们在第四，他接着第三章这边讲，因为我们的信心与我们所听得到没有调和，没有连接在一起。作者就马上在第四章这边快结束的时候，他就讲到了这段，就讲到神的话。他说神的道是怎么样？是活泼的。活泼的意思就是 living word， 是活的，是活泼的，有功效的，像一切两刃的，像一切两刃，比一切两刃还要怎么样？这个剑还要利，不但可以把我们的魂与灵，还有骨髓和骨，我们可以剖开，而且也可以把我们心中的意念，就所谓的心怀意念，我记不太清楚，不能完全背得出来。那我们可以赤裸破开的，毫无隐藏的，我们站在神面前。当我们可以被我们被造的，在受造被造的，在创造主的面前，我们没有一样可以隐藏的。这时候就是我们认识的开始。我们怎么样？我们可以去认识，可以赤裸破开的敞开在神的面前。从神的话，每一句话，甚至于每一个字，弟兄姐妹都可以帮助我们。所以我们要认识我们自己吗？我们要与神相遇。我再举摩西的例子。摩西这边见到神的时候，神跟他说：“你去，我要差派你把以色列的百姓从埃及里面带出来。”摩西说什么？摩西说什么？摩西说我是什么人呢、啊？我可以把以色列民从埃及里面带出来。摩西说我是什么人呢、啊？那我们回想一下，摩西在《使徒行传》第七章，斯提凡给摩西怎么做见证？他说摩西啊，摩西以为神要差派他把以色列百姓从埃及怎么样领出来，只是他们不相信。那时候他是发生在什么时候？他把那个埃及人杀死的时候，对不对？他就讲了这个什么，他说我以为，圣经上讲他以为，实在就是摩西这个，我以为神要差派他，差派我把以色列百姓从埃及地领出来。弟兄姐妹看到没有，一个以为，我以为，这是自我认识吧，他认识他自己的这头，我以为我有这个能力，神也给他这个启示，神也给他那个托付。那神有没有给这个启示，有没有给他托付？是有的。我们去看一看希伯来书十一章，那时候在信心的伟人当中，圣灵给摩西做了见证。但是我就不去讲这段经文了，但是我们再看到摩西怎么突然间见了神之后，
我是什么人？我是什么人？怎么能够把以色列百姓从埃及带出来？遇见神之后，我们在神面前，我们就对自己就有一个重新的认识。但是他这个变化的过程，神也花了40年的功夫在他身上，或者说神花了80年的时间在他身上。神要得着这位仆人，神在他身上做了特别特别的工作。今天我们愿不愿意成为神忠心的仆人、良善的仆人、有见识的仆人？愿不愿意？都愿意嘛，对不对？感谢主，阿们。但是我们是不是我们有把我们自己放在神的面前，与跟主有亲密的交通、亲密的认识，把我们自己的脚步要做一个调整？我们够不够得上神所要量给我们的？这个就是第二步，我们要讲到我认识的动力，圣灵的引导。我们今天有没有随从圣灵？我们礼拜五晚上还在查这位叫什么加拉太书第5章，我们的老师啊就带领我们读完经文之后，他马上问我们，他说问我们有什么问题。读完加拉太书第5章，他说我们有第一个，这个是 impression 在我们身上是什么，他就请我们每一个人分享。我想讲到加拉太书第5章最有名的是什么？最引我们注意力的是什么？圣灵的果子。圣灵的果子。那前面又讲什么？又讲情欲的果子，对不对？那我们大家就去交通情欲，怎么情欲？情欲的果子怎么样？怎么样？累不累啊？我们交通一个情欲的果子。这个情欲的果子就会挑动我们心中的这种罪性，就会挑动起来。我就要去思考什么，我怎么样去避免。那我怎么样去避免的时候，我首先要对这个怎么样，要避免的时候，我首先要给它下个定义。这个定义每个人都不同的。那么何妨我们来看一个正面的，当情欲的果子跟圣灵果子做一个对比的时候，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能够尊重这圣灵的果子呢？圣经上告诉我们，圣灵的果子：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9个香气。我今天我去追求仁爱，我会去想到其他不义的事吗？我今天叫做信实，我就叫做我们就叫这个喜乐啊。叫做喜乐的时候，神叫我们要不住的喜乐，要常常喜乐。我就会想一些痛苦的事情吗？不会，我们就朝正面走。所以在这里面告诉我们，自我认识的动力，我们叫圣灵的引导。再来看摩西，摩西在出埃及记第18章，摩西生了几个儿子？两个。摩西生了几个儿子？两个。啊？两个。好，答对了，生了两个儿子。等于不生第三个不知道，圣经上记载两个，圣经上记载两个。叫什么名字？格顺。啊？格顺。格顺，还有一位呢？以利谢。这两个名字，请弟兄姐妹在出埃及记第18章，好好去看一下，这两个名字代表的意义。耶特罗带着西波拉，他女儿也带着两个外孙一起来见摩西的时候，那边特别记载，特别记载格顺，他说我在外邦做了寄居的。请问弟兄姐妹，如果说我在美国，到了美国，我在美国做了寄居的，我讲这句话的时候心里面是什么样的感觉？我来到美国，我做了寄居的。我来到
长隆做了打工的。你会觉得怎么样？对，是不是对于这个现状是不是有点怎么样？有点不满意吧。如果满意的话，我不会应该这样讲嘛，对不对？我们可以想象出摩西那时候的光景。我们可以想到摩西的光景，他埃及做法老女儿的这个儿子，不管是寄生还是什么生，不管是收养也好，但是他在王宫中长大。圣经告诉我，他在埃及学的一切学问，说话其实大有能力，那表示摩西是相当强的。曾经看过一部电影叫《出埃及记》，啊，那是也蛮 popular， 但是那部电影是不符合圣经那些的。不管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摩西那时候在埃及王宫里头那种的，在人看来那种的炫耀，那种的一面。当他逃避法老，逃到米甸旷野的时候，做了一个牧羊人，被收留。他是不是被收留啊？他是被他岳父收留的，对不对？岳父收留了一个，还可以做个苦工，啊，蛮好的，替他牧羊40年。他一到那个地方一看，生了个儿子，把他外邦做了几句，仆人没有了，他变成别人的仆人。他平常说话行事大有能力的时候，他说话只能对一群怎么样？对一群羊讲话。梁彦成曾经听过他一次布道会，曾经到我们当中曾经参加过一次布道会。梁彦成哪里人我不晓得，应该也是广东人。他就用了一个形容词，他怎么样来形容呢？他说摩西跟羊讲话，那摩西这个羊讲话，羊听得懂听不懂？觉得也听不懂。羊说讲的话，摩西也听不懂。所以呢，这个广东话有一句话说：“你讲什么？是怎么讲？”公美啊，是不是好像类似这种啊？就羊发出来声音都是咩咩，他怎么讲出来？所以，在这种环境当中，他被神磨练。弟兄姐妹，我们再看一下，他生的第二个儿子叫以利洗，叫什么？什么意思？神帮助了我。我父亲的神帮助我。脱离法老的道，看到没有？在这个里边，我们看到，当摩西为他的第二个儿子取名叫以利以谢的时候，他开始重新来认识这位神，我父亲的神。神在他心目中、脑海中出现了。所以说到后来，一直在往前走的时候。一直往前走的时候，我们就看到他，我是什么样的人，我是怎样的人，我怎么能够可以把以色列百姓从埃及当中埃及领出来。他一生的职事，一生从主的领受，这是神给他的意象，给他神的托付，神给他托付，到最后他说我是什么人，这是他认识自己。更往前一步的认识自己。以色列还有一位先祖，我要顺便提一下，要小考大家记忆力好不好啊？刘明辉牧师曾经来我们当中主持过一次的退休会，记不记得？题目是什么？内容讲到谁？雅各。对啊，内容讲到雅各，啊，我们大家忘记了。我记得我来了之后，我们自己就，我就参加过一次，这个什么 ？Princeton。
普林斯顿的退休会，他们办的退休会，我们去参加了。第二次第二年之后，我们自己办的，我们就请了周牧师。那周牧师那时候讲的题目我已经记不住了，抱歉，真的必须诚实跟弟兄姐妹讲，完全记不住了。第三次是谁啊？王大端讲的题目什么？用我一生。第四什么？联名会吗？就是联名会嘛。他讲说基督徒的一个成长过程，他用了两个。那么在这里面，从另外角度来跟弟兄讲的，雅各他认识神，什么时候开始真正的认识神？这是圣灵的引导，圣灵引导他一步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圣灵也在引导我们的摩西在往前走，更多的认识自己。当雅各和他的哥哥以撒，不是这个谁啊？以撒在争这个长子的名分的时候，他真的是真的看到神了吗？没有。经历到神了吗？没有。他只是要神的祝福，长子的名分双倍的祝福。所以当他在这个争取双倍的祝福，虽然神允许神也愿了成为这种情况，他一直往前走，走的都是一条在我们人看来都是一条苦路啊。有没有好日子过？没有好日子过。我想他最好的日子应该是什么时候？到巴大亚兰第一个七年，他到巴大亚兰总共20年，三个阶段。为这个拉杰工作了七年，结果被他岳父拉班骗，结果又为拉杰又工作了七年，最后呢改了工价之后又做了6年，总共巴大亚兰待20年。他最快乐的时候，我想应该他是第一个七年或者是第二个七年等待拉杰的时候。请问你们，当你在准备婚宴，你要准备一个美娇娘，或者说是一个帅哥，是我们所喜悦，是我们所衷心所期盼的白马王子也好，白雪公主也好，在我们上所要苦难的准备等候，会不会怎么样？应该不算什么，因为有个盼头在前面。但是雅各的一生当中，他真正被神所摸着是在什么时候？我请弟兄姐妹请记得，亚伯渡口比路易勒，这就是他真的认识到的自己。因为他一生都在逃，从他骗了他哥哥以扫之后，他就一直逃，到最后他逃他哥哥以扫，最后还要逃谁啊？还要逃他岳父拉班，都在逃。腿力很足，我相信他平常常常每天都要做一个什么，都要做一个健跑啊，或者做一个这个什么啊，就走个1万步2万步的这种运动。但他到了初一了的时候，弟兄姐妹，他跟天使摔跤，他大屁股给摸了一把。你再跑吧，我们都想跑。神说你再跑吧，我把你大腿给摸。雅各出来的时候，醒来的时候，他就那根杖，圣灵的带领他，圣灵带领他。所以从后面再走的日子，75岁加上20年，95岁，他从比如一个下来的时候，95岁，大概是在95岁的时间，95岁时间，他最后活了多少岁啊？147。后面的时间，他是非常的，完全是依靠神。我很喜欢
我很喜欢雅各的，在对雅各描述雅各讲的一句话，当他在临终的时候，他要对约瑟祝福，约瑟带着他两个儿子以法莲跟马拉西，是马拉西是大，以法莲是小，真祝福的，请雅各为他祝福的时候，雅各怎么说？雅各怎么对说？他说：“我祖父亚伯拉罕的神，父亲以撒的神，也是一生牧养我到如今的神。”请听众弟兄姐妹注意到，这是在圣经创世纪里面讲到雅各唯一一次称呼耶和华神，一生牧养直到如今的神，他救我脱离许多的灾难。他说也愿这位来祝福两位同志马拉西和耶法莲，所以说他这两只手是错过来为他这两个孙子，为他这两个孙子来祝福。因为约瑟希望爸爸总是给大的祝福，给马拉西祝福，所以马拉西就面对雅各的怎么样，左手边右手边，以法莲在左手边，这样就祝福，右手祝福，这样祝福。那你看到约瑟在147岁的时候，他的祝福却是这样子的。换句话说，他右手在谁的头上？在以法莲的头上，马拉西是在这边。而且他说了一篇，对他12个支派说了一篇伟大的预言，一个祝福预言。这个祝福的预言全部应验，全部应验在后面的以色列的历史当中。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自我认识方面的圣灵，顺服圣灵。当圣灵与情理相争的时候，我们是顺服圣灵。随从圣灵的，顺服圣灵是怎么样？我们的生命。随从肉体的怎么样？我们死亡。我们怎么去认识神？我们怎么去认识自己？最后一个，怎么样去操练认识自己？自我认识的过程，这个过程是有赖的。其实我也就是我们教会的主体属奉，我们在教会同工侍奉当中，我们彼此我们认识，我们彼此可以教导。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我每个礼拜来，我们在教会里头当中聚会，我们是不是在过一个团契生活？是不是一个团契生活？好，我们在团契生活中，我们怎么样来操练来认识自己？比如说我拿到这个单张的时候，我不讲别的，因为每个礼拜我们医院都会发出来，拿到这个单张的时候，我们看到这边的敬拜的程序。那弟兄姐妹，我们要在敬拜程序当中，我们可以为这个祷告，可不可以为这个祷告？我是认识我自己，我是为聚会祷告的人。我们再回过头看到侍奉当中，我们看到从主日崇拜的人数一定到查经班祷告的团体人数，我可以问问我们自己，弟兄姐妹，我可以问问我自己，我认识自己吗？我在团体当中，我跟这些所有的侍奉有份吗？有关吗？今天我们家里面的成员，你希不希望我们自己家里面一个成员对我们自己的家都能够有所参与，都能够摆上我们自己的那一份？我们不要讲别的，这个就是一个认识嘛，认识的过程嘛。我们看到服侍的名单里头有没有我的份？这边我稍微提一下哈。让我非常的 surprise，
就是双周的奉献，我到五字头。那你们知道上个礼拜我是在波士顿一个教会的时候，那边有人数大概是我们的两倍了哈，人数是我们的两倍。我看到他们的奉献单里头，他们的周报里头有奉献单，还在我的这个手表里头，3000多块钱。当我看到，我还没有看到周报，我看出 email 说话的时候，发出来什么？看到这边还不到50头，我就想，弟兄姐妹，我们奉献的心去哪里了？我必须讲，我们今年奉献的心比往年要长。今年我也稍微注意一下我们奉献。如果说他们人数是我们的一半，那是我们的两倍，就3000多块钱。我看那个总数的金额，他们今年已经快10万块钱了啊！我们今年不晓得多少。但是我们看到，当我们看到这个名单的时候，在群里中，我们来认识我们自己。我是个奉献的人，我奉献了多少？这是认识自己。我们从团契生活当中，我们可以认识很多从各个不同的角度来认识我们自己。组织学9个人，我想我们一起都将近有20个人。那么就想说，我认识我是参与组织学的嘛，我意味着组织学这个时空有120次。我今天不管说我对组织学老师教的好不好，老师教的很不合我的需要，但是不要忘了，我们参与每一项施工，就是参与神的施工。我今天我坐在这个地方，我就是经商我们自己的一切，认识自己，我是在神面前，在教会当中，在弟兄姐妹当中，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学习嘛，在每一个过程当中，弟兄姐妹，我们来学习。我们靠神的恩典，我们靠神的恩典来托住我们。我们靠神的话，我们在祷告当中，借着圣灵的感动，让我们来亲近神，我们来认识神。当我们认识神的时候，我们一定就认识自己。弟兄姐妹，我们是怎么样的一个人？我们回家去，我们常常在神面前祷告当中，我们常常的学习。我想下个月我们有一个辅导会。我们今年是一个什么？我们今年目标是第一年贯穿福音。那我们今年贯穿福音的成果怎么样？不管成果，弟兄姐妹，我不看成果，我只看我们弟兄来上我们这个行为。上个礼拜我听到一个非常好的消息，这也值得我们弟兄们一起来彼此学习。我们有一位姐妹来到我们的当中，她看到楼下我们的侍奉台的时候，侍奉表的时候，他只问了一句话，他说我能做什么。来到教会之后，他愿意在这个教会长时间的侍奉，作为他属灵的家。他下面就问，他说我能做什么。我们有姐妹就把侍奉表给他看，他当场就怎么样，在侍奉表的空格上面就填上他们做他的，他都把他们名字就填上。很多生活在我们四周围的，都是我们很好的见证。弟兄姐妹，我们认识自己。我们今年，我们看。
兵的时候当中，我们付出了多少？摩西看到说，神跟他讲说，你手中拿的这根杖，你要代表神，亚伦做你的出口。摩西我就传讲，我这边我代表神，身份改变，身份改变，我们这个人我们也是要改变。当保罗这边勉励我们说，我们是基督的使者，已经把劝人与神和好的职分交给我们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的身份也改变了吗？我们身份也改变了吗？所以我们呢，为下个月的福音辅导会，让我们特别的帮忙来祷告。我是凭着信心，我希望要盼望我们弟兄姐妹，我们来祷告。我希望我们在今年感恩节之后，在约伯节牧师传完福音之后，我们有一次受洗。现在没有人跟我们来，大家来报名，但弟兄姐妹，我们凭着信心，我们当中有辅导团，我们凭着信心向神求。向神求，出于神的，神必定，神必定纪念我们；出于神的，神必定自己来成全来纪念我们。那在这边最后跟你们报告一下，就是我们福音聚会本来是在11月17号，但是余伯杰牧师跟我们之间有一些 communication， 他说好几个月提了，不管总而言之。我们时间更改，延后一周，11月24号，11月24号是我们的，对不起，我们是福音布道，那刚好是轮到我讲到，所以跟时间对调没有问题。11月24号，我们就为这一天，我们来祷告，好吗？好，我们祷告。天父，谢谢你，愿主你自己临在我们身上。不停地做那改动的工作，让我们在更多的我们来亲近你，我们更多的来认识你，也一个我们更多的认识你，所以更多的认识我们自己，让我们在你面前，我们知道我们自己不过是一个蒙恩的罪人，我们一切所行的，我们离开你，我们什么都不能做。愿主你自己恩待你这个教会，恩待我们，纪念我们在你面前一颗愿的心，主你赐给我们。充足的信心，让我们在你面前过一个自我认识的人，也让我们在你面前，我们一切所行所言所做，我们都能够讨你的喜悦，见证你的荣耀，见证你的荣美。谢谢恩主垂听孩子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回应诗歌，我们互相鼓励，我们做出了基督的救兵。
天父主耶稣，我们的神，我们的阿父，谢神你赐给我们平安，也带领我们日常的生活，让我们有能力在日常生活里活出神你的样式来。也求主你，感谢主你让我们有奉献的机会和能力，让我们从我们所得的一小部分奉献在主你的面前，求主你悦纳。这祷告祈求的是奉我主耶稣的圣名。Amen。阿门。